导温上蛮重。好，开始了，好，来给你。导温上蛮重。镜头在下面。 会不会自选？不会哦。不会。哎，现在我都会自选。回去吧。回去吧。下个回自选。太晚。啊，太晚。这我太拍完了。 要故意。哦，近哦，近哦。这太晚了。好小紧啦！无啦，我调好啊。啊，他去左转啦。右转了，右转很难右转。人是偏右，你偏左。啊，对啊。人只要偏右，你偏你今仔偏左，这是怪小的哦。哦，你无好飞。哦，翅膀歪歪的。偏左就是电池放在旁边的。我那台苏凯也是一样偏左，电池放左边就会偏左。那给它放中间，给它塞中间。塞中间就比较不会。我给它塞中间，挖个洞塞中间。所以让机头变没力。机头没力。对啊，它变软软的。哦。差地了后啊。我也想过苏凯还给它放在中间的。你有没有设时间？你已经4分钟了。啊，4分钟了。对啊。没关系啊，这可以飞5分钟。你要帮他拍爬来的。哦，很有手。啊？高管脚低空过去，马上飞在尾巴下面，高管脚低空过。哦，来，降落。从哪边降？唔叫兵啦。错了，我们叫兵哦。
出来，然后按靠，进来，过，我这提下去给你啊，给你啊，再按一次就好了。